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哥，先看视频。喜欢吃白斩鸡，哎，我这酱油、醋、香油、葱、姜、蒜、糖、味精，整个都搅和在一块儿，然后把那个鸡呀、搁在锅里边，倒上水，里边就搁葱、姜、大料，剩下什么也不搁。出来以后，撕着蘸这调料吃。我这么一说，您可以回家试试，非常非常好吃。相信大家在刷抖音的时候都刷到过这条，但是我相信大多数人不会去做。所以今天作为一个美食博主的我怎么感觉说这句话是没什么底气呢？作为美食博主的我，一定要替你们尝一尝这道菜。开整。首先，我们先把鸡腿煮一下，然后我们按照于老师的方法，放入最简单的调料：葱、姜、大料。Fire！ 煮烧汤。煮鸡肉的同时，我们再来调配那个蘸料，然后我们依次放入葱、姜、蒜、糖、味精、酱油、醋、香油，搅拌一下。酱汁做好了，我先尝一下。刚入口，首先是香，然后是酸，再有就是酱油的鲜，再后来就是姜跟蒜的心，无敌了这个蘸料。万事俱备，只欠香鸡肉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下面我们进入另一个阶段，酸辣汤。这一个鸡腿大概撕出来这么一小盘，我还是先给你们展示一下吧。粉丝们先吃。哇，太棒了！就在刚才我尝完这个蘸料的时候啊，我就知道今天我已经赢定了。哇，太好吃了！本来我还在为这个酱油和醋的比例担心，现在看来没有必要。本来为了展示，应该把这个酱料折在这个鸡肉上拌起来再吃，但是于老师说一定要蘸着吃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个听话的好孩子，让蘸着吃就蘸着吃。干杯。酸甜咸鲜辣，那个味道在你的牙齿之间来回乱窜啊。然后吃到现在我有一点小经验了，就是这个鸡一定要撕得很碎很碎，如果你撕得不够细，那个酱汁的料吃不进鸡肉。再给你们来一口，这么好吃的东西都分享给你了，给个赞包。做起来真的是超级简单，而且味道简直是太赞了，不得不佩服这些老艺术家啊，撑死我了。今天这个白斩鸡呢，真是强烈推荐给大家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忘记点赞、关注还有收藏。撑死我了。更多有意思的视频我们下期再见。